女性 80% 都吸烟。天后范冰冰都是烟虫，最后一个你绝对想不到。有一种说法是 ,80% 的女星都抽烟，剩下那 20% 是女童星。当然说法有些朴实，但切实其实很多多少女明星都被拍到过抽烟的照片。有哪些女星是烟虫？不管天后仍旧小花，德艺双馨的人平艺进艺术家仍旧机灵贤淑的公民媳妇，或者这原本就性感妖娆的女星，良多人都无奈幸免。必然要看到最初，由于真的让姑姑大跌眼镜。一天后组他们都曾贵为一线以至超一线，抽烟的模样也大多跟演艺事业一样霸气十足。韩红二个字形容，穿错是四个字，老霸气了。徐静蕾看下去老徐烟也没有小，正在马路边上也吊臂抽香猛吸。王菲天后吸烟时都是一世自立平平孤绝的气质。天后的女儿窦靖童也吸烟，且模样也与其他的气质一样帅。那英以及孙楠、胡军一路团圆，娜姐吸烟也是从容乐天派。赵薇说真的，小燕子吸烟有无文艺片的感觉。周迅是比你典型的烟酒嗓，但由于长相太清丽精灵，亲眼看到他吸烟饮酒的模样仍旧有点受惊呢。张曼玉绝对而言，张曼玉的扶手纹比他抽烟的模样惊悚多了。二好媳妇组李小冉抽烟时眼神里也是文艺片乖乖女的忧虑。马伊琍身为二个孩子的妈咪，又有一个没有那么省心的老公，两母贤妻无意后也需要跟配头进去抓紧一下。蒋勤勤女神抽烟没什么，然则裙子这么短皇上岂论管吗，哈哈哈。尹袍是个甲士，卒业于解放军艺术学院，卒业后的军级别是正营级文职干部。日常平凡演的都是好媳妇、乖乖女之类的角色。
没想到正在民众场所吸烟时极度豪荡，放幻上开行海路，20岁出头就获影后，就年晋级为妈妈的秦海璐，生产中也爱抽烟。三，小花组他们都是小花，年数微微，曾事业有成，有的一掷兼具恋爱风产，有的曾是若干个孩子的妈妈。看下去他们的任务压力其实不比天后们小。Angela Baby， 左右陪住他热聊的烟友是赵又廷、高圆圆老公，这应该是二人拍摄狄仁杰的片场。姚迪，一小我吸烟的模样显换上有点落寞。张歆艺，多年前拍到的照片，事先张歆艺仍旧长发。张子萱，陈赫的现任老婆张子萱，之前被偷拍恋情曝光时正在抽烟。以及配头密谈时野烟没有离手。梁洛施，喷鼻香港文娱圈的倒戈女星，从颁发以及李嘉诚宗子李泽楷的恋情并为对于方产子到分手，往年才28岁的梁洛施走每一步都使人炸舌。入我们的面子书吧，请点击下面图片红人馆。以及李泽楷分手后复出拍摄张艾嘉指导的念念，传出以及张艾嘉儿子王令辰的恋情。梁洛施受访时称吸烟是为了剧情需要，导演张艾嘉正在现场有教他若何抽烟，而他靠红豆以及奶牛车轮饼戒烟诺，张艾嘉手里也拿住烟。张艾嘉年老时也是一代玉女啊。四，德艺双馨组上面若干个属于你没有太想取得的，由于正在良多人印象中他们没有是女星，而是德艺双馨的艺术家啊。蔡琴，没有知道吸烟对于蔡琴的好嗓子有无影响，若何有，跪求戒失落。由于真的是一副难换上的有助天鹅柔质地的嗓子啊。倪萍，大姐吸烟时的脸色也是亲平易尽和善的。宋丹丹，犹如团圆时吸烟饮酒是老力节目，德艺双馨的宋老师也无奈幸免。五，性感妖娆组这一组基本都是性感女星了，猜猜谁吸烟的模样最佳看？张柏芝，听说15岁就入手下手抽烟，往年36岁的张柏芝曾有21年烟龄了。年老时被拍到的吸烟照片。龚新亮，由于正在《非诚勿扰》中演性感秘书而走红的龚新亮，也是烟瓶易尽。不外，相比拟他吸烟的模样，姑姑透露表现看到他如许走红毯的模样更惊悚。
朱珠，出生于贾氏家庭的朱珠，已经当选举世最性感面目榜单，吸烟的模样也是很性感啊。乐基儿，平淡的二任最无名的性感女友乐基儿以及舒淇都吸烟。舒淇，她的性感慵懒配上一支烟才施展到极致。张雨绮，正在被拍到的所有吸烟照片中，姑姑以为张雨绮的 pose 是最美的。清点了以上五个女星吸烟组，说好了最初一张是意想没有到的，那即是被称为惊鸿仙子45岁仍旧是超等女神病，且也鲜有绯闻的俞飞鸿。俞飞鸿家庭出生极度好，爸妈都是高等常识分子，他大学卒业后留校任教，后赴美留学并假寓洛杉矶。正在美国时代演了好莱坞片子《喜福会》。开出回国演了《牵手》，剧中是蒋雯丽以及吴若甫的圈外人。开出演了《惊鸿仙子》。范冰冰事先正在剧里演她的丫鬟。俞飞鸿出道至今绯闻很少，唯一的绯闻男朋友是凤凰卫视名嘴窦文涛。至今未婚的俞飞鸿以两换上专程好，是当之有愧的女神。这组婚纱照姑娘让良多男子汉大丈夫想娶她回家吧，加入我们的面子书吧，请点击下面图片红人馆。说好的女神抽烟照片正在这里。衣着黑裙，手捧咖啡，仍旧是女神的人设，当然吸烟的模样也很前脆爽脆，可是仍旧让人大跌眼镜啊。女明星日常平凡显明亮丽，但其实任务压力很大，无意为了角色需要也换上有差异的体验。已是有时抽吸烟也无可厚非啦。姑姑唯一的要求即是尽管美一点啦，又禁不住把张雨绮这张抽烟照拿进去当类型了。然则姑姑禁不住想要普个法，依照北京市控烟条例，所有民众场合、任务场合室内、地域及民众交通器械禁止抽烟，未回户未成年人、幼儿园、中小红社、妇幼保健机构、儿童病院室外也没有容许抽烟。条例已从旧年6月1日起入手下手施行，以上女星被拍到的照片应该都没有是比来这一年的啦，已是没有正在此列。良多明星都是天下控烟宣传大使，譬喻你们的捷宝张杰。上有王学圻，参考来源。